而在台湾的蒜头农民最近则是饱受谣言之苦，说这个中国的蒜头要大举入侵台湾了，让现在的台湾蒜头价格是暴跌的情况。农粮署在今天特别跟云林合作，在国内的4大卖场总动员促销台湾的云林蒜头。 加入蒜头爆香，不管是用小火微煮还是大火快炒，入菜特别提味。再加上蒜头有杀菌效果，自老早阿公阿嬷的时代就是料理盛行的保健食材。在云林的大片黑蒜头更是享誉全台。用香料来煮而且的话对防癌的功效也非常的大台湾的蒜头，你们小盖赞为什么一样吗？ 自从传言大陆廉价蒜头即将开放登台，逼得蒜农低价抛售，连带影响产值和价格。不过政府特地开放和全台湾4大卖场合作，把带有独特色泽的云林大片黑蒜开放促销，让台湾人民吃吃看带有浓烈香气和特殊口感的台湾蒜，不管是蒜泥白肉还是蒜头炖鸡汤，滋味都不在话下。非常好吃，好吃啊！干某的高丽鸡，高丽子好吃，蒜头子好吃。 这一次喜欢把蒜头添加在增加它的口味性，让蒜头有一个大蒜的味道，对我们的口感方面来讲，要接近特殊的酸蒜，所以它吃起来会增加那个食物的口味性。 小小蒜头妙用多多，又是简单的保健圣品，不管是用来提味还是佐料，都能够刺激味蕾，为料理锦上添花。现在4大通路联手合作，不只是保障农民的收益，也调整产销失衡，更让消费者买得便宜又安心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